北蛮铁骑已过雁门关，守军刀盾甲残，实战9败。户部，粮食呢？兵部，兵器呢？臣在。陛下，大旱3年，粮食奇缺，铁矿枯竭，将士们手中的枪头软得像面条一样，这仗没法打呀！满朝文武，竟无一人与朕分忧。朕的储君呢？陛下息怒。昨夜太子在怡红院彻夜狂欢，挥金如土，现在怕是还在温柔乡里没醒呢吧？国难当头，这一夜白头，储君竟在勾栏听曲，朕要斩了那个逆子！不像样！哎，这个这么累了，成这个样子，什么样？父皇，你吵什么？我这不是来上朝了吗？逆子！看看你现在的样子，配当储君吗？检测到宿主成功气晕老爹，怒气值加500，超级坑爹系统激活，宿主多多努力，让前5帝彻底破防。穿越成了大前太子好几个月，我为了激活系统，每天装纨绔气老爹，总算把系统给激活了。老爹，为了大前江山，你可得挺住，别被我气死喽！陛下此时盛怒，若是此番扳倒太子，让2皇子那傀儡上位，我不就能做摄政王了？大胆！太子目无朝纲，罪大恶极呀！陛下臣秦斩，恳请陛下废除太子之位呀！你这老狗，问你救国之策，你是一个屁都不放，告我状倒是牙尖嘴利啊！我身为太子，忧民忧国，我勾栏听曲释放一下压力，怎么了？我又没睡你的小相好小桃红，你急啥呀？我乃2朝元老，先帝封我为顾命大臣，你敢侮辱我！如今北蛮靠关，大前危机重重，你贵为太子，不思朝政，反而趁逆勾栏，你成何体统？我去杀人！王兄，朝堂之上，公然殴打朝廷命官，你未免有点太无法无天了。再逼逼我，连你一起打！逆子简直无法无天！陛下，成功激怒前5帝，获得怒气值加500，获得高阶采矿图纸，获得速效救心丸1瓶。大前正好矿产不足，才导致兵器奇缺。有了这张图纸，何愁没矿？好东西！还有这速效救心丸，这是生怕老爷子嘎了。哼！父皇，你看你，这气大伤身啊！这个是儿臣昨晚在怡红院，呸！儿臣昨晚呕心沥血为您炼制的大补丸，快趁热吃了啊！来。怎么回事？竟有一股暖流涌向4肢百骸，胸口舒服多了。这逆子难得心里有我这个父皇。哎，父皇，这药啊，儿臣可是用了9981个铭记的洗脚水熬制成的，大补啊！你在说什么？洗脚水啊？对呀，那老鸨还说了，这个叫红粉佳人丸，我保证您吃了它，这老树开花，枯木逢春。前5帝彻底破防，怒气值加800，奖励发放神级土豆种子亩产万斤，已入库。成了！你这个逆子，你还有什么可狡辩的？唉，不就是粮草和兵器吗？就这么点小事，那本太子给你办了！
你，哼，大言不惭！太子殿下，你可知道这北蛮的刀锋有多硬？那你知道大前土地有多悍吗？你恐怕只知道这怡红院的小姑娘手有多软吧？哎呀，是我的看看太子太不像样了，丢尽了皇家的脸面。就是，陛下，太子如此昏聩，只会令天下人心寒呢。哎，秦大人，秦大人，你这脸怎么肿得跟猪头一样？你是不是偷吃皇粮吃多了呀？这是有辱斯文，有辱斯文的。别谢我，我这人心善，我见我的猪都长歪了，我这就帮你正着刑。反了！满朝文武竟被你一人羞辱，小林，你眼里可还有朕这个父皇？检测到前5帝怒火攻心，怒气值加800。爹您可真给力呀！够了，皇兄，你怎么能打伤大臣，还这样欺父皇？若是有怨气，都尽管向臣弟发泄，不要再胡闹了。父皇身体经不起折腾，大钱更经不起你折腾。风儿倒是懂事儿。那皇兄可就不客气了。皇兄，你打我？不是你让我冲你来的吗？我这人最听劝了，这一记大嘴巴子，主打一个通透。我打的就是你这身绿味儿。他是你亲弟弟，你竟然下如此毒手！父皇，这小子满嘴仁义道德，一肚子男盗女娼。我这个当哥哥的，我有义务替您收拾他。你，陛下，陛下，方才太子一人狂言，科技国难，实属欺君呐！若他做不到，不仅要废黜，更应以欺君之罪凌迟处死，以谢天下呀！臣等附议。本太子金口玉言，岂会儿戏？父皇，儿臣愿意立下军令状，3日为限。若无粮草神兵，本宫自请废黜。这储君之位，让与2弟便是。好，既然你立下军令状，朕就成全你。3日为限。3日之后，你若交不出神兵粮草，朕就废了你的太子之位，朕还要砍了你！报！雁门关急报！北蛮铁骑已攻破外城，守军兵器折损过半，死伤惨重。若无神兵支援，不出7日，雁门关必破。退下！7日，只有7日了，难道天要亡朕的大钱吗？陛下，臣有一计，臣这就命工部连夜赶至我大前最强兵器长枪马链。此图乃先祖所留，长枪可刺马腹，铁链可绊马腿，定能以此阻挡北蛮铁骑。陛下，尚书大人此计甚妙啊！这可是老祖宗传下来的智慧呀，总比太子殿下空口白牙说大话强吧？就这？就拿着这破铜烂铁去对抗北蛮的重甲骑兵？你是嫌我大前的士兵死得不够快吗？太子殿下，这是精铁打造，无数先贤心血凝聚而成。太子殿下不懂打仗，不要再凑胡说八道。太子殿下，这不是勾栏里的胭脂水粉，这可是国之重器，杀敌利刃啊！太子殿下一介纨绔，只懂风花雪月，根本就不懂神兵。有本事你也造一个出来呗！给我1刻钟时间。父皇，我看这铁链挺结实的，您要是拿去上吊的话，应该挺稳当的吧？这省得你看着大前亡国，
这心里糟心啊！你说什么？逆子，你成功激怒前5帝，怒气值加1000。又到手一波怒气值，爽了！系统，给我打开商城，我要兑换神兵利器。超级军火库已开启。我去，怎么都兑换不了了？哎呦，还有这种好东西，电棍也行。系统，给我兑换。高压防爆电棍已发放到宿主袖中。刚才秦大人想问我能拿出什么？好，那本太子今天就让你看看。此乃雷神之怒，威力无穷。我去，我还以为是什么神兵，这不就是烧火棍吗？你是想拿这玩意儿去给北蛮人挠痒痒去吧？短小无力，毫无锋芒，还不如农家的锄头有用。哼，这就是你说的神兵？父皇，这神兵讲究的是内涵，这不像某些人金玉其外，败絮其中。秦大人，既然你不信，不如上来试试。试试就试试，老夫就看看你这烧火神棍有什么神奇之处吧。烧火棍能有什么能？嘿嘿嘿嘿，陛下看好了。走你！妖法，一定是妖法！秦大人，你怎么都被电直了？你不说这是烧火棍吗？我还以为你扛得住呢。父皇，这下您信了吧？好，有如此神兵，何愁北蛮不灭啊！快给朕量产，朕要10000只！我去，没电了！坏了，刚才光顾着爽了，忘了这古代根本没电。就算系统能给我量产1万根，没地方充电也是一堆废铁啊！那个父皇，这神兵虽好啊，但目前还在科研攻坚阶段，这技术啊极其复杂，这一时半会儿还无法量产出来。造不出来。不过父皇您别急，那即便不用这神器，儿臣也能制造出杀敌无数的兵器。这逆子虽然平日里荒唐胡闹，但刚才那一下却是惊世骇俗。或许他真的有什么不为人知的手段。好，既然你说能造出神兵，朕就信你一次。3日之后，只要你能拿出神兵，解雁门关之围，过往过错，朕既往不咎。那既然父皇这么相信我，那不如把你这传国玉玺给我玩2天。我这神兵正好缺个印章，我看那玉玺大小正合适，顺便还能砸一下核桃。你要用传国玉玺砸核桃？成功激怒前5帝，怒气值加800。舒服，这奖励拿的简直不要太轻松了。多谢父皇，祝父皇脾气越来越暴，心态爆炸。儿臣告退了。你个熊玩意儿，你！哎妈呀！哟，这么大吗？这劲儿！哎呀，殿下，小林他用妖法电我，现在这骨头缝里还麻着呢。哎呀，这哪是妖法？我看他就是装神弄鬼。不过他在朝堂之上公然伤人，还索要传国玉玺去砸核桃，这哪是大逆不道啊？这分明是要反了。对，这是谋逆。他是想把满朝文武都电死，好自己称帝。纵使他是太子，父皇也绝不会允许一个修习妖术还如此大逆不道的储君。北教，今晚我就要进宫，替父皇清理门户。
父皇，儿臣本不该言，但皇兄竟敢公然在朝堂之上索要传国玉玺砸核桃，视皇权如儿戏。如今边关战事不利，皇兄竟还如此荒唐，恐怕这会寒了天下人的心啊！混账！那个逆子确实是无法无天。虽然那逆子行事荒诞，但他拿出的那个雷神之怒威力确实惊人。或许他真有什么办法能解我大千之危。如今雁门关危在旦夕，满朝文武皆无计可施，朕也只能死马当活马医了。不过，朕已答应给他3天，君无戏言。若现在废了他，岂不让天下人笑话朕出尔反尔？陛下，不行啊！不必多言，朕意已决。3日之后，若朕见不到神兵粮草，朕不但要废了他，还要亲手活扒了他的皮。陛下太好了！儿臣先告退了。哎呦，太子殿下今天来的有点早啊，姑娘们都还没起呢。1万两，买你这座楼。啊，这1万两也不够啊。想加钱？啊，不是。半个时辰内清空所有人，从今天起，这怡红院改名为太子行宫。以后本太子就在这里办公，不准任何人进来打扰。违者死！嘿，太子在青楼办公？哎呦，俺的娘嘞，这哪有1万两啊？哎，太子殿下！荒唐！这次可是你自己找死，陛下绝不会姑息。再入宫，走。这怡红院后院还挺宽敞，建个工厂绰绰有余，不错。系统，出来干活了，消耗怒气值，给我兑换超级军工厂。指令确认，扣除怒气值2500点，正在进行空间改造。首次解锁军工厂，额外赠送1000吨钢铁。我操！买1送1啊！这系统能出，有况它是真送啊！系统，给我加载超级时间加速卡，我今天就要见到1000把刀。加速卡生效，生产效率再提升1000倍。等老子把刀磨快了，看谁还敢跟我废话！哎呦，陛下，出大事了！出大事了！陛下呀，出大事了！这大千的脸面啊，让太子丢尽了。又怎么了？那个逆子又闯什么祸了？父皇，儿臣实在是羞于启齿。皇兄他昨夜豪掷万金，愣是把那怡红院给买下来了，还说要把那青楼从此改成太子行宫，以后就在那儿处理朝政了，哪儿也不去了。你说什么？青楼？行宫？荒唐！简直荒唐至极！堂堂一国储君，居然把青楼当行宫，他这是要把朕的大田江山变成窑子吗？陛下呀，还不止这些呢。据探子回报，太子把怡红院清场之后，大门紧闭，里面整夜都传来奇怪的震动声和轰鸣声，百姓都传了。传什么？说！百姓们都在说太子在里面聚众淫乱，搞酒池肉林，甚至还在那什么房中术的丹药。什么？父皇，如今京城百姓流言四起，都说大前的江山
就毁在皇兄手里了。父皇，您若再不制止，恐怕民心尽失啊！逆子，畜生！朕怎么生了这么个混账东西？朕要亲自去看看，他到底在干些什么！陛下，您龙体欠安，不得动怒啊！陛下，滚开！朕今天就是死，要先清理门户。来人，摆驾去怡红院，朕要亲手劈了这个败坏祖宗基业的玩意儿。这就是工业的美感，看看这线条，这光泽，这可比怡红院的姑娘漂亮多了。只可惜啊，速度还是慢点，3天时间还是太紧张了。检测到前5帝暴怒状态，怒气值加1000。什么情况？我干啥了？我在这兢兢业业打螺丝，老头子怎么又炸了？恭喜宿主因前5帝怒气值爆表，触发超级暴击奖励，获得神级道具超级时间加速卡工厂版。使用后，工厂生产效率提升1000倍，并且可以与其他加速卡叠加。我操，还能这样玩？老爹啊，老爹，你真是我的亲爹呀！现在就给我用，立刻马上满功率开启！我现在就要见到1000把刀，这下可就稳了。参见陛下。滚开！朕要进去。陛下，太子殿下有令，他在里面处理政事，任何人不能擅入。就算陛下来了也一样。正事？什么正事？我看是房中大事吧。赶紧滚开！陛下驾到，你也敢阻拦？你要跟太子一块儿谋反吗？属下不敢。只是3日之期未到，还请陛下再给太子殿下一点时间。殿下真的在办正事。哦，那你说说，他在这儿能办什么正事？属下不知，太子殿下不允许任何人进入，只说是军国大事。军国大事，朕倒要看看，在这儿他能办什么军国大事。给朕冲进去，若有阻拦，格杀勿论。陛下，赵统领，你拿的是大钱的俸禄，就应该听从陛下的安排。为了太子的一己私欲，犯欺君之罪，划不来吧？哼！逆子，这就是你说的军国大事？国家危在旦夕，你胆敢在此聚众淫乱？朕今天就劈了你！哎，省长，龙体要紧啊！皇兄，你怎么能如此堕落？父皇这么看重你，可是你却……唉，太子啊，3日之期还有1天，你的粮草呢？啊，你的神兵呢？你根本就做不出来。哟，父皇，二弟，秦大人，怎么这么大阵仗啊？这是来给本太子助兴来了？逆子，大秦皇室的脸面都让你丢尽了。今天要是见不到兵器，老子告诉你，你的后果严重了。太子殿下，你就别装了。你要是能造出来的话，我就把担架给吃了。哎呦，秦大人，这饭可以乱吃，但是担架可不能说吃就吃啊。不过秦大人口味这么独特，那本太子就满足你。哎，你干什么？干什么？睁大你们的狗眼看好了，数量够不够？这是……不可能！
他是怎么做到的？哪来的这么多兵器？你1天半的时间造了这么多啊？对啊，也就3000把，凑合用呗。数量倒是不少啊，但质量如何啊？太子殿下，大钱铁矿早已枯竭，你这刀不会是锡纸糊的吧？又看不中用。1天多造3000多把，神仙也做不到，除非是滥竽充数的样子货。是不是样子货？试试不就知道了。尚书大人，把你那个号称天下无双的长枪拿过来，跟本太子样子货比试比试。好，我就让你见识见识我的大枪，坚韧无比。今天就拿它来捅你。拿我枪来！好，用力插我！殿下，刀枪无眼，得罪了。呀！哦，你这么厉害，这是吗？什么？我的枪？怎么可能？怎么可能？好刀，绝世好刀啊！削铁如泥，吹毛断发，天有大天，天有大天啊！皇儿，你立了大功，想要什么，朕都给你。赏赐就算了。父皇，这儿臣最近养了几条藏獒，缺了点磨牙的玩具。我看那太庙里啊，祖宗的牌位用的都是上好的金丝楠木，又硬又有嚼劲儿，要不借我几块？你说什么？你要拿祖宗的牌位给狗磨牙？对呀，那反正老祖宗在天上看着也是无聊，那不如下来陪我的狗玩一玩嘛。义子，大逆不道，大逆不道啊！成功激怒前5帝，怒气值加500，恭喜宿主获得奖励20年绝世高手功力。我操，这就是20年的功力，爽！得想个办法找人比划比划。陛下，这不算。尚书大人的枪杆子是木头的，太子这是投机取巧。对呀，我的枪身虽然硬，但毕竟是木头杆子。太子用铁砍断我的木头，算什么本事？秦大人，我看你是不见棺材不掉泪呀。太子殿下，你要是不敢的话呢，就承认你这刀都是次品。老东西，给脸不要脸是吧？正好拿你试试身手。好，既然秦大人想看，那本太子就成全。你要干什么？走你！太子英雄！哎呦，秦大人，你这是怎么了？怎么这么大岁数了还尿裤子呀？不是你老味尿也太冲了！你别把我父皇熏着了呀！这有辱斯文啊！好刀，真乃绝世神兵啊！哈哈哈！有此神兵，何愁北蛮不灭？来人，传朕旨意，立刻将这匹墨刀运往雁门关。陛下圣明，太子威武！陛下圣明，太子威武！陛下且慢。怎么，你要补充2句？陛下，这墨刀虽然锋利，但这个数目，臣有所怀疑。太子说造了3000把，现在这乱七八糟堆成一团，万一少了，也算是欺君吧？尚书大人，你属算盘的呀？这么喜欢算账？军国大事当然要算清楚了，哪怕少了1件，那也算是欺君。朕要求当面钦点。行啊，点呗。不过要是点出来的多了，你是不是得把多了的吃下去？
当然，多了我吃了，如果少了，殿下又当如何？少了我就把这10柱子吃了。一言为定。准，来人，清点。 1、2、3。2998、2999、3000、3001、3002，还有多的？禀告陛下，共计3500把。哎呦，3500把呀！竟然多了500把。哎呦，我这手滑，不好意思啊，多造出来了500把。尚书大人，这多出来的，你是清蒸啊，还是红烧啊？殿下，我这牙口不好，我吃不下呀。瞧你那怂样！回一边去。谢殿下，谢殿下。钱老狗，你敢跑？太子，我乃顾命大臣。顾命大臣，刚才是谁说要吃丹家的？本太子最讲诚信，说让你吃，你就必须得吃。来人，把这些木屑全部搅拌均匀，全部塞进去，少一粒都不行。是，殿下。哎，你们，陛下！秦大人，来吧。我是顾命大臣啊！太子毛上！够了！太子，你这是在干什么？当众羞辱两朝元老，这还在这儿呢！父皇，儿臣这是在给秦大人积德。听说吃木头能够延年益寿，儿臣是怕他死得早。若是父皇日后驾崩西去，秦大人抬棺材肯定稳当啊！毕竟秦大人是两朝元老，业务熟练。逆子，你敢咒朕死！暴击成功激怒前5帝，怒气值加1000。恭喜宿主获得奖励：引雷塔建造图纸及核心部件。引雷塔，这天气简直就是老天爷在帮我装逼啊！有了这玩意儿，土豆催熟还不是分分钟的事儿。陛下，兵器的事老臣认在，但是3日期限即到，雁门关10万大军，饿得连兵器都拿不起来。若是没有粮草，这些兵器送过去也是没有用。太子真是误国。是啊，父皇，国家有难，太子只顾在这里戏弄朝臣，却忘了根本。民以食为天，若无粮食，大秦必亡。够了，都给朕闭嘴！兵器有了，朕信你，但粮草呢？10万大军等着吃饭，你要是拿不出来，朕就废了你的太子！父皇，你急什么呀？这太监不急，皇上急。你火烧眉毛了，你还敢顶嘴？不就是点粮食吗？何足挂齿。后日一早，等着瞧吧。后天，哼，又故弄什么玄虚啊？老臣倒要看看你变什么花样。好，后日午时，若是见不到粮食，朕亲手扒了你的皮！哼！哎呦，哎呦，小林，此仇不报，老夫誓不为人。秦大人，萧凌最近邪门的很，你说他不能真变出粮食来吧？不可能啊！粮食是地里长的，怎么可能从天上掉下来呢？除非他是玉皇大帝的私生子。道理我都明白，但是不怕1万，就怕万一。他最近有点不按套路出牌，我们还是防着点儿。殿下，你就放心吧，我已经派出死士12时辰，死死地盯着他，哪怕这个苍蝇飞进御花园，都能分出公母来。呵呵，到时候只要他敢搞鬼，咱们就抓他个现行。欺君之罪，再加上妖言惑众，神仙都救不了他。那这一次，你绝不能让他再翻身了。皇兄啊，皇兄，
是你自己找死，休怪臣弟无情了。殿下，在这。在山的那边，海的那边，有一群蓝精灵，他们活泼又聪明，他们调皮又伶俐，他们自由自在生活在那绿色的大森林。殿下，啊，你好了没啊？哎，快了！属下这脖子都快断了，我看这天儿要下大暴雨啊，咱们是不是要先撤了呀？撤什么撤呀？这暴雨啊，那就是金钱，那就是粮，那就是咱们的命根子。这就叫天雷勾地火之超级催熟棒，这就叫高科技。催熟棒，殿下，咱不是来种粮食的吗？这大铁棒子能长出粮食？这你就不懂了吧？这咱们的粮食比较娇贵啊，不吃五谷杂粮，专吃雷劈。看见没？老天爷都在憋大招呢。待会儿这个雷劈下来，就是见证奇迹的时刻。这太子干嘛呢？大白天的立个大铁塔，也不怕被雷劈了？我看他真是疯了。期限最后一天了，他不跑路，居然在这玩命！快，回去禀报，就说太子在皇陵旁立了一个妖塔，疑似要引雷自尽，或者说搞什么邪术祸乱皇陵。这可是大猛料，秦大人肯定重重有赏。走。殿下，千真万确，太子在皇陵旁立了一根巨大的铁针，嘴里还念叨着什么天雷勾地火，看那架势是要引雷劈皇陵啊！好，太好了！太子在皇陵墓地旁树妖塔引天雷，这是惊扰先祖亡灵啊！大不敬的死罪！哼，他这次把脖子伸到绞索里了。皇兄，天堂有路你不走，地狱无门你偏行。既然你这么想死，就怪不得二弟了。备车，我要亲自去皇陵。我也是，我要看着雷把太子劈成炭。系统出品的神奇土豆，亩产万斤。这积木地虽然不大，但只要这一波雷引得好，起码能产个3-5万斤，足够解雁门关的燃眉之急了。系统，超级时间加速卡也给我用上，我要一波大丰收！来吧，宝贝儿，别害羞，用力劈我！殿下，雷要来了，你快躲躲吧！躲什么躲啊？这叫沐浴天恩，你懂不懂？再快点，别错过了好戏。皇兄，这可是皇家圣地，你就在这里搞这种妖术？小林，你惊扰先祖皇陵，你罪该万死！哟，二弟，秦大人，这来得早不如来得巧啊！看，雷公降世。快跑！我操！小林，有电啊，电我啊！不是二弟，你这是在做什么？你是打算跟秦大人搞个雷电二人组吗？啊，你这造型绝了呀！你俩绝对火呀！小林，你竟然用雷劈我！你等着！小林，你雷劈皇陵，伤了二太子，你这是死罪，死罪啊！我说两位，
这饭可以乱吃，话可不能乱讲啊！这雷是老天爷劈的呀，水沟是你们自己踩的，关我屁事！要怪就怪你们平时亏心事做多了，连老天爷都看不下去了，特意打雷劈你来。放屁！小林，你等着，等明儿上早朝的时候，我一定把这事儿告诉父皇。你完了，你完了！还不快带我走！我他妈都给人电印了都！你完了！殿下，你怎么上手了？哎呀，没事儿。成了，不愧是神级种子，加上引雷催熟，这产量绝了。用了超级加速卡就不一样。赵统领，在，通知下去，立刻动手，把这些宝贝都给本宫挖出来。哎，记住，一定要轻拿轻放，这些可都是本宫的大份儿。殿下，这就是您说的粮食。这地下长的疙瘩能吃吗？这东西能吃吗？能不能吃，明天你就知道了。少废话，挖！是，快挖！哎呀！老二，秦爱卿，你们俩这是去哪偷煤了？父皇，你要为儿臣做主啊！儿臣这都是被皇兄给害的。陛下，太子无法无天呐，在皇陵种地树妖塔，一天雷劈皇陵啊，惊扰先祖亡灵。是啊，父皇，儿臣和秦大人本来想去劝阻，结果劝阻不成，还被皇兄用妖法劈成这样，弄了一身伤。皇兄这是要谋杀亲弟呀！太子不知悔改，引以为乐，大逆不道啊！如不惩治，天理难容啊！混账！皇陵乃皇家禁地，他敢引雷劈皇陵！少林呐，这个逆子在哪儿？朕要活剐了他！陛下一定要把太子拿下呀！太子殿下驾到！哎呀妈呀！哎呀！大清早就听见有人在狗叫。御林军呢？还不快来护驾！陛下呀，太子殿下恼羞成怒杀人了，这是要杀顾命大臣呢！陛下救命啊！行了，秦大人，别演了。哼，你这老脸比城墙拐弯还厚，这一个土豆都能砸死你啊！看你面黄肌瘦，我这好心送你点宝贝养养身子，你不领情就算了，哼，还想着碰瓷。陛下，3日时辰已到，太子非但没有拿出粮草，反而用这个土疙瘩来侮辱老臣，这明明就是侮辱满朝文武，侮辱大清的列祖列宗啊！逆子，这就是你给朕的交代！父皇，皇兄这哪里是救国呀？这分明就是亡国！他把皇陵挖了个千疮百孔，就为了这2块土疙瘩，惊扰了先帝英灵。不公不孝，这是大逆不道啊！请陛下废黜太子之位，以谢天下。一群井底之蛙，没见识的土包子。父皇，睁大您的龙眼看清楚，这是儿臣向雷公求来的祥瑞神粮，此物名为土豆，可以亩产万斤，软糯香甜，既能当菜又能当饭，是乃救世神物啊！哎呀，亩产万斤，你就这玩意儿还能亩产万斤呢？你能不能编瞎话编得像样点儿？
自古以来最好的粮食也就亩产300斤，你真把陛下当3岁小孩了？太子殿下，这玩意儿要是能吃，我把金銮殿的地砖都给吞下去。哎，崔尚书，我发现你老小子狡猾的很啊！你又来这儿骗吃骗喝。逆子，死到临头你还敢嘴硬？亩产10000斤，你当真脑子傻吗？减速到前5帝怒气值飙升，怒气值加800。哎，父皇，别急呀，要不咱们打个赌？国家都要亡了，你还敢打赌？今天要是证明不了这是神粮，证明不了这玩意儿能救国，这今天砍了你，绝无戏言。那要是证明了呢？哼，你要是证明了，朕就把这个带土的土疙瘩，连你带土一起生吞下去。君无戏言。不对，这小子虽说顽固至极，但近些日子总能弄出点鬼点子。搞不好这土疙瘩真能吃怎么办？朕乃天子，一言九鼎。好，既然你都这么说了，来人，下锅起油！本宫今天就要当殿烹饪，让父皇尝尝什么叫做人间美味。陛下，金銮殿是神圣之地，不能加锅烧油啊，弄得乌烟瘴气的，这是要亵渎皇权呐！是啊，父皇，亵渎皇权不说，他在宫廷里面起锅烧油，万一出现了毒烟毒物，伤了您的龙体怎么办啊？这哪是做饭，这分明是行刺啊！看好了。毒烟，那是毒烟，毒烟呢？这什么味道？竟如此诱人！这就是神粮。秦大人，刚才就你叫的最凶，说这是毒物行刺。那你身为两朝元老，忠心耿耿，那么这个试毒的光荣任务，非你莫属。你敢？我乃吃吧你！苍天，为何如此酥脆，如此软糯？这是什么人间美味呀？秦爱卿，你没事？没事。哎，此毒甚是好吃啊！哎，陛下，我再帮你试一次毒啊！你想得美，这是我做给父皇吃的。你个试毒的配吃第二口吗？父皇，这秦大人都已经尝过了，你要不要来试试？这香味闻起来竟如此诱人，可朕刚才说过，若是神粮，朕就要生吞那带泥的土疙瘩。这……父皇，你刚才可金口玉言，你说只要能证明这是神粮，你就生吞那个带泥的疙瘩。真的是……父皇，你是选这个金灿灿的薯条，还是选那个纯天然无公害的泥鳅啊？做人要讲诚信，但是做皇帝吧，偶尔有些小变动也是可以理解的。臭小子，你是在逼朕吗？暴击，前5帝羞愧难耐，怒气值加800。朕吃还不行吗？
这以前吃的那些山珍海味，就不如一根薯条。美味，善良。陛下，此东西虽然好吃，但是这数量呢？太子殿下，你拿这一筐土豆，连御膳房都不够分的吧？你可是夸下海口要拯救雁门关10万大军，怎么拿一筐东西来糊弄陛下？哼，皇兄，你不会翻遍了整个皇陵，只找到了这么一小筐豆子吧？雁门关10万大军，一人舔一口，都不够吧？太子，秦爱卿说的有道理，此物虽然美味，但若就这么2个，朕依然要治你的罪。秦大人，你眼神是不是不太好使啊？哎，你是不是老花眼又严重了？你，哼，老夫可是眼明心亮，修成口舌之力，术不对就是欺君。既然你觉得这一筐土豆不够吃，那本宫就带你出去看看。不过咱丑话说在前头啊，你要是又吓得你尿裤子了，可没人帮你洗。你粗鄙！陛下，你听他。父王，这百闻不如一见，儿臣请父皇移步粮仓，咱们去实地考察一番，这省得有些人啊又觉得我变戏法。我去了粮仓还是空的，朕唯你是问。父皇放心，这粮仓如果还是空的，那儿臣就把这粮仓拆了当柴火烧。正好最近你这几天脾气大，多烧几壶热水喝，降降火。你成功激怒前5帝，怒气值加600。去就去，老夫倒要看看你能变出什么鬼花样。哼！哎呀，太子殿下，这就是你的粮仓啊？怎么连个看门的都没有啊？不怕被人偷啊？哎，你这破木门能挡耗子吗？啊，不会里面啥都没有吧？这里面有没有东西，秦大人，你自己打开看看不就知道了。不过我可提醒你啊，你站远点儿，你这身老骨头，怕你被里面东西压散架。荒谬，简直是荒谬！把你那骗3岁小孩的把戏收起来吧，你这个门啊，顶多能挡个风啊。父皇，皇兄一直迟迟阻挠开门，不过是因为心虚吧？我看这里面注定是空空如也，皇兄不过是下不来台，想找时间逃跑罢了。太子，这都已经到门口了，你还磨蹭什么？赶快开门！别，儿臣害怕，这里面东西啊，脾气大，儿臣不敢开啊。哎，秦大人，这你身为2朝元老，一身正气，鬼神不侵，那么你敢开吗？哼，笑话，有何不敢的呀？啊，哎，今天我就当着陛下的面揭穿你的谎言。各位同僚，睁大眼睛看好了。哼，来，秦大人威武！秦大人威武！小心发型！你死定了！给我来！什么动静啊？这是我去！哎呀，秦大人，我都说了，我让你离远一点，你怎么就不听劝呢？土豆，全是土豆！朕的粮仓满了，朕的大钱有救了！天降祥瑞，陛下万岁！太子殿下千岁！不用，
起来吧，起来吧！谢太子殿下。好儿子，这是真的好儿子。你立下不世之功，有此神灵，北蛮何愁不灭？大清中心有望，中心有望！呀！不是，就这么几亩地，怎么可能长出这么多？他妈的，这什么呀？好了好了，粉都给我清开裂了。行了，咱爷俩别整那些虚的。好，说吧，只要朕能做到的，金山银山，统统都给你啊！哎呀，不用，就是前2天引雷的时候啊，那个动静有点大，把太庙里挂着的太祖爷爷牌位给劈裂了。你说什么？你说什么？父皇你别急，我有一个重大发现。哎，你说我寻思着这个牌位裂都裂了，正好拿过来当那个柴火烧烤土豆啊！你别说，这金丝楠木烤出来的土豆，哎呀妈，贼香！父皇，你拿祖宗的牌位去烤土豆，你这个你！暴击，前5帝气急攻心，怒气值加1000，恭喜宿主获得奖励，全自动补黄鸡图纸及诱捕剂配方。补黄鸡，这系统给的奖励怎么越来越怪了？难道？陛下，你挺住啊！陛下，父皇。大逆不道啊！太子毁坏太祖牌位，这是要遭天谴的。太子罪当凌迟，御林军，把太子给我拿下！皇兄，你到底要干什么？你是要毁了大秦的基业才满意是吗？你给我起开！别当我舅父皇！你这又为了什么骚东西？父皇，父皇哎，你可不能出事啊！你要是出事了，我这几万斤土豆我给谁吃啊？难不成留给秦大人一个人吃吗？你醒来！我去！哎呀，我天哪！醒来！这怎么能？这是大逆不道啊！这个人，这是。这，哎呦！看来这是太吓人了！这是怎么了？这脸这嘎嘎疼。父皇，你刚才太激动了，都晕过去了。儿臣给你的面部做了一个 SPA， 活血化瘀。SPA。驾！报！陛下，大事不好了！关中急报，蝗灾爆发，遮天蔽日，所过之处寸草不生，正在往京城蔓延，不出3日就要到京城了。蝗灾，这可是天灾呀！这是天灾啊！蝗灾，祖宗牌位刚烈，蝗灾就到，这是天谴啊！难道天要亡我大秦？陛下，这都是太子毁坏祖宗牌位引来的天谴啊！必须严惩太子，以平天怒。正是，父皇，若非皇兄如此大逆不道，怎会引发如此天谴？你这个逆子啊！你虽然献良有功，但你毁坏太庙，引来天谴之罪，你就真……父皇，你这么说就不对了。那蝗虫来是为了吃粮食的，那跟祖宗有什么关系啊？再说了，不就是几个蚂蚱吗？那我抓过来炸着吃就行了呗。这虫子怎么吃啊？荒谬！蝗虫乃邪恶之虫，
怎能使用啊？太子这是要触怒邪灵，让大千万劫不复吗？父皇，既然皇兄说的如此轻巧，倒不如给皇兄个机会戴罪立功。若他能平了这蝗灾，这毁坏太庙之罪便可一笔勾销。但倘若他不能，便若是不能，便是欺君罔上，数罪并罚，当立即废除太子，斩首示众。我还说系统送我个全自动捕黄金图纸干嘛？原来在这儿等着呢。都这般情况了，你还笑得出来？疯了！太子是疯了！大难临头不思悔改，还能笑得出来？他这是对上苍的不敬，是对黎民百姓的冷血。皇兄，天下百姓即将流离失所，饿殍遍野。你身为储君，怎么能如此丧心病狂，像一条疯狗一样？我想到了开心的事情。不是你们也太没见过世面了，不就是几个蚂蚱吗？有这么害怕吗？几只蚂蚱，那可是铺天盖地的蝗灾呀，所过之处颗粒无收。你只是说几只蚂蚱？在我眼中，那不过就是一些飞过来的蛋白质，送上门的下酒菜。这既然二弟和秦大人都这么说了，那这活儿本宫接了。不过什么？不过得借父皇的龙颜一用。儿臣打算印刷一些传单，在传单上画上父皇您大嘴吃蚂蚱的画像，在你旁边配上几个大字：天子御用零食，嘎嘣脆，鸡肉味。有了父皇您亲自代言，那百姓们肯定都亲自抓蚂蚱呀。你要把这画在纸上，还张着大嘴吃蚂蚱，还要发给天下百姓看。哎呦！父皇，这难道你要眼睁睁地看着百姓们都被饿死吗？儿臣再问，这画像您是给还是不给啊？给。真给！成功激怒前5帝，怒气值加500。大气啊！秦大人，既然你这么害怕蝗虫，等本宫抓到了，我第一个请你吃，管饱。等你抓到了再说吧啊！到时候有你哭的时候。户部，立刻调集车马，将这数万斤土豆立刻火速运往雁门关，不得有误。臣领旨。太子，这蝗灾之事不可小看，事关国运。朕给你3天时间，你要是解决不了，儿臣提头来见。父皇，你放心，您就等着吃蚂蚱吧，保证味儿香。你，要这是，该死！该死！几万斤土豆到底是从哪儿变出来的？那可是几亩荒地呢！莫非他真有什么神灵相助？殿下息怒，或许那萧林啊早有预谋，提前在外面准备了几万斤土豆放在库里，然后伪造了几亩荒地，让陛下另眼相看呢。哼，想不到这废物竟如此心机深沉，本宫倒是小看他了。殿下别急，就算这土豆一事他略胜一筹又如何啊？这蝗虫自古以来就无人能解，哼，这次他必死无疑。哼，是，这蝗灾来的正是时候。哼，老天爷都在助我。殿下，老臣这招捧杀如何呀？萧林那个废物被老臣几句话这么一激，就接下了这烫手山芋。秦大人高明，那可是蝗灾啊！自古以来，蝗虫过境，赤地千里，神仙都难救。他萧林凭什么救啊？凭他这张嘴吗？
这次就算天王老子来了也没用。3天后，蝗灾未平，我们联手上书，以欺君误国和触怒天颜为名，逼陛下废了他。好，这次我要和他新账旧账一起算。我要他跪在我的面前，求生不得，求死不能。太子，接着奏乐，接着舞，宝贝儿们，本太子回来了。哎呦，殿下，你总算回来了！7日不见，奴家都快想死你了。殿下今晚可得好好陪陪姐妹们，咱不醉不归。本太子这次回来，就是来给你们送温暖来了。来，下一个。哎呦，殿下讨厌。殿下，我的祖宗哎，这都火烧眉毛了呀！蝗灾都要到家门口了，陛下只给了3天时间，你要是抓不到蝗虫，那可是要掉脑袋的呀！咱是不是去田里看看？看什么看啊？田里全是土，哪有这姑娘们香啊？殿下，去，不要扫了本太子的雅兴。接着。这是什么呀？全自动捕黄鸡啊！你把这个拿去给户部工房的铁匠，让他们按照这个给我做出来。捕黄鸡？这玩意儿能抓虫子？这怎么看着像大号的鸡笼子啊？废话，那不仅能抓蝗虫，还能全自动打包。传令下去，让户部工房火力全开，3日之内我要见到1万台，少1台我就把你绑到风筝上放飞，我让你和蝗虫肩并肩。1万台？殿下，这得用多少银子呀？咱东房的账房早就空了。哎，你怕什么呀？把所有的花销记在户部账上，你就说是父皇特批的抗灾款，那户部上说是敢不给，你就把他给我叫过来，我亲自大嘴巴子抽他。是，属下这就去办。五魁首啊，666啊！啊，今天你们谁输了谁脱一件衣服，听到没有啊？果然是烂泥扶不上墙，死到临头了还在花天酒地。二殿下真是高估他了，这种只会用下半身思考的废物，怎么配跟我们英明神武的二殿下斗？这次蝗灾之后就是你的死期。禀殿下，秦大人，属下已探明，太子一回去就叫了一群姑娘饮酒作乐，还将赵统领给骂了一顿，说是田里太脏不想去。那他有没有吩咐赵统领做什么事情？就给了一张皱巴巴的纸，说是让工房照着做。属下听赵统领抱怨说，那分明就是抓鸡用的笼子。抓鸡的笼子？他不会想用抓鸡的笼子抓蝗虫吧？太异想天开，看来我真是高看他。哎，秦大人，这可是千载难逢的好机会，我们现在进宫，到父皇面前去参他，就说他玩忽职守，荒淫无度，还死不悔改。哎，不，殿下，这次咱们不去。啊？这可是把他置于死地的好机会啊！为什么不去？你忘了咱们上次的教训了吗？这小子邪门的很，咱们越着急告状，反而越容易被他反咬一口。上次那土豆，我脸还疼呢。哼，那秦大人的意思是？咱们就让他尽情的闹，让他狂，尽情的花天酒地。3天后，蝗灾兵临城下，他拿不出东西，咱们不用开口，陛下的怒火就能把他烧成灰烬。哼！我要亲眼看着他从云端摔下泥潭，摔得粉身碎骨。新账旧账，3天之后连本带息一起算。行，那就再让他快活3天，3天以后就是他的死期。
那蝗灾来势汹汹啊，也不知道那个逆子准备的怎么样了。陛下，老奴有句话不知当讲不当讲。赶紧说。陛下，太子殿下他……说，他怎么了？据探子回报，太子殿下这2日一直在太子行宫，不对，在怡红院寻花问柳，夜夜笙歌，还叫了全京城的头牌去陪酒。说什么？寻花问柳，夜夜笙歌？是，而且殿下还放话出来说人生苦短，要及时行乐。逆子，畜生！国家危在旦夕，他居然在前楼鬼混，朕怎么就生了这么个混账东西？3天，他要是拿不出来治皇之策，朕亲手扒了他的皮！收到前5帝远程暴怒值加800。哎呦，父皇这么晚了还在想我，看样子是对我的治皇之计非常有信心啊。快点，都给我快点啊！太子殿下说了，3天之内要是造不出来，咱们都得去喂蝗虫。统领大人呐，不是咱们不卖力呀，这玩意儿实在是太怪了。您看看它长得像个啥呀？既不能砍人，又不能耕地，连个像样的刀刃都没有。说是用它来抓虫子的，哎呀，我看呐，他连只鸡都抓不了啊！是啊，统领，这分明是小孩子的玩具嘛！太子这是拿咱们寻开心呀！给我闭嘴！哪那么多废话？太子殿下是神人，他说能行就能行，谁要是再多嘴，老子现在就砍了他祭旗！给我干！赶紧干活吧！殿下呀，殿下，你可千万别坑我！这玩意儿要是没用，咱们可就真完了。这是个什么玩意儿？夜壶吗？看着像个漏斗，又看着跟个捕鼠器似的，谁知道是什么东西？禀殿下，宫房那边说这是全自动捕黄机，说是太子亲自设计的。捕黄机就这破玩意儿，太子脑子让驴踢了吧？哼，看来皇兄这次真的是黔驴技穷了，还妄想这种破玩意儿挡住天灾，真是痴人说梦。烧了吧，多看一眼，脏了老夫的眼啊！太子殿下那边就不用担心了，这次那个废物亲自把脖子洗干净了送过来，3天之后咱们就看他怎么死。好，传令下去，让我们的人随时准备好弹劾萧凌，待他这次一失败，我们就发动雷霆一击，让他永无翻身的机会。来，为了大钱干杯！干杯！干杯！启禀殿下，赵统领传来急报，那个捕黄机攻防那帮铁匠抡圆了膀子干，已经造了7000台了。赵统领立下军令状，今日3更1万台，只多不少。漂亮！告诉赵统领，给兄弟们加鸡腿，等机器做好以后，立刻送往蝗灾前线。属下遵命。最后一天，秦老狗估计这会儿在梦里给我烧纸了吧？等着吧，明天本太子要抽烂你们的脸。陛下，3日期限已到，如今蝗灾大军已经到了距离京城不足50里的地方，遮天蔽日，百姓恐慌啊！可太子殿下夜夜笙歌，荒淫无度。陛下，此无德无能之人，居然还窃居储君之位，
天理难容啊！臣恳请陛下为了大前江山，为了黎民百姓，废除他的太子之位啊！父皇，国难当头，皇兄却公然在大殿之上如此无礼，真是无视朝纲。请陛下圣裁。逆子，你还有什么可说的？朕给了你3日，你就这么回报朕？这一大早的就听到一群苍蝇在这嗡嗡叫，还让不让人享福了？秦大人，你刚才说什么？废黜我？哎，你算哪根葱啊？这大钱是你家开的？胡说八道！老夫一心为国。哎呀妈呀！滚一边去！别挡着本太子在这享清福。陛下，太子这是杀人灭口啊！哎呀，放肆！你承诺的治皇之策呢？今天要是拿不出来，朕现在就砍了你！父皇，你急什么？这不就是一群蝗虫吗？儿臣分分钟灭了他。父皇，请看神器。神器？我看是太子又在故弄什么玄虚。皇兄，你真是太会自欺欺人了。我不觉得你在怡红院学的那些下三滥的东西可以帮你治理蝗灾。父皇，这神器已经到了，已经在门口候着了。赵统领，把本宫的灭蝗神器抬进来，让这群土包子开开眼。是。这么大事干什么呀？是干什么？这又得干什么？就是啊，把这事这什么玩意儿？不就是个大厚的漏斗？我看像是个鸡笼子。这就是太子说的神器？太子殿下，这就是捕蝗神器吗？这是炮啊，还是笼子啊？父皇，皇兄就拿这么个破玩意儿来糊弄您，真是哗众取宠，无视朝廷。逆子，你就拿这么一堆破铜烂铁来糊弄朕？你是觉得朕的刀不快，还是觉得朕不该杀你？成功激怒前5帝，怒气值加500。父皇，这机器虽然丑了点，但是它实用啊。这就是全自动捕蝗机。只要往这个漏斗里倒入本宫特制的诱蝗神油，那蝗虫就会像看到亲爹一样，争先恐后的往里钻。一旦钻进去，那就只能乖乖的顺着这个管道到下面的笼子里，插翅难飞。诱蝗神油，闻味往里钻，你能编得靠谱点吗？啊，是你有病，还是这蝗虫有病，它往里钻呢？大人，不信啊？无稽之谈！我要是信了的话，我在这官场几10年就白混了。那咱们赌个大的，要是我这个机器能抓住蝗虫，秦大人就当着文武百官的面跪下来给本宫磕3个响头，如何？这个废物，死到临头还敢这么嚣张！这万无一失的赌注，不赌才是愚蠢。哼，好，赌就赌。要是你输了的话，就自请废除太子之位，滚出大前。成交！哎，各位大人都听见了吧？秦大人要给本宫行大礼了。报！陛下，大捷！天大的大捷！何来大捷？京郊急报，太子殿下派去的捕蝗队用那些笼子把所有蝗虫都抓住了，数百万只蝗虫像疯了一样往笼子里钻，把笼子都撑爆了。现在京郊一只活着的蝗虫都看不到了。什么？
你说真的？全都抓住了？千真万确，百姓们都看傻了。现在京郊的百姓都在为太子立长生牌位呢。神迹呀！太子真是个神人啊！太子真是太厉害了！这可是蝗灾啊！这不科学！假的，肯定是假的，这都是假的。大人，别装死啊！这愿赌服输啊！这满朝文武可都看着呢。老夫乃两朝元老。少废话！刚才谁说要磕头的？父皇，您可得为儿子做主啊！您不能让这种言而无信的小人坏了朝纲。秦爱卿，愿赌认输，跪下。老夫有眼无珠。第一个，老夫是老糊涂。第二个，我再赠送你一个。哎，秦大人，你这头是铁做的，这声音清脆透亮，差不多行了。哎，父皇，如今蝗灾已平，但这几十万斤的战利品堆在城外也不是个事儿。儿臣记得前几日您金口玉言，答应儿臣把您的龙眼给儿臣一用，号召百姓吃蝗虫。朕应承过的事情，自然不会反悔。不过这吃蝗虫真的可行啊？这行不行看广告啊！这儿臣已经连夜找了画师，把您的代言海报做好了。这是朕！这个张着血盆大口、满嘴流油的怪物是朕！父皇，这是艺术啊！这不画的夸张一点，怎么能体现出来煌煌的美味呢？儿臣已经吩咐好了，印了1万份，马上就要贴满京城的大街小巷。哦，对了，连城门口的告示栏都已经预定好了。1万张！还要铺满大街小巷，你让朕这张老脸都丢到姥姥家去了。父皇，君无戏言，这是与民同乐啊！那百姓们只有看您吃的香了，那才会抢着吃啊！这是利国利民的大好事啊！你这是在毁朕的声誉啊！暴击！前5帝羞愤欲绝，怒气值加2000，恭喜宿主，怒气值已满，超级现代化军工厂正式解锁，热武器兑换开启。终于来了 ，AK47加特林意大利炮，老子的时代来了！给我滚！带着你的画像滚！滚！陛下！陛下，陛下，大事不好了！皇后娘娘她……皇后怎么了？娘娘听说蝗灾已平，大喜过望，谁知一口气没上来，突然昏死过去了。太医们说，娘娘这是喜极攻心，引发旧疾，脉象微弱，怕是要不行了。刺痛！刺痛！朕来了！到这个世界后，除了老头子，就是母后最疼我，她可千万不能有事。陛下恕罪，娘娘只是忧思过度，
以致心急突发心脉淤堵，已是油尽灯枯之下，微臣实在无能为力呀。臣等无能，请陛下节哀。废物，都是废物！这养你们这么多人是干什么吃的？小小的心急都医治不了。若是救不了朕的皇后，朕把你们都砍了脑袋，给皇后陪葬。陛下饶命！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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子通，子通，朕在这儿，你睁开眼啊！走开，别等等。母后，儿臣来了，别害怕。急性心肌梗塞，还好我有满级医术，若是再晚来一步，神仙难救。小王八蛋，平时没个正形，对他娘倒是真孝顺。好了，咱知道你有孝心，赶紧起来，让太医好好诊治，别耽误了你娘的病情。诊治？刚才进门之前，我可听到这帮庸医不想治。太子殿下，老臣不敢，实在是皇后娘娘心脉已绝，药石无灵，真的是无力回天呀！废物就承认自己是废物，别找理由。这分明是急性心梗，及时施针疏通心脉便可缓解。什么无力回天？我看就是你医术不精。你说什么？急性心梗？什么是心梗？把银针给本太子拿过来，快点！太子殿下，我们不可呀！治病救人，欺善儿戏，这是凤体，万一施针有错，娘娘就真的不行了呀！我最讨厌别人说废话，浪费时间。拿来！我娘要是有什么三长两短，我就把你剁碎了腌咸菜。老臣行医40载，从未见过如此施针之法呀！那是百会呀，那是膻中，这些都是死穴呀！太子殿下，快住手啊！再站下去，可真的就没有回转之地了呀！你说什么？死穴？逆子！你敢拿你娘的性命开玩笑？老子非得抽死你！子通，水，子通，搞定收工。快看看什么情况！这怎么可能呢？娘娘心脉已通，脉象平稳有力，只需休息些时日便能痊愈啊！奇迹，这是医学奇迹呀！花儿，你何时习得这一身通天医术？连太医令都束手无策，你竟然几针就给治好了？嗨，这有什么难的呀？那儿臣以前在怡红院，那姑娘们经常头疼脑热心烦，那我是看多了，久病成良医。怡红院姑娘心口痛，逆子，你就不能学点好啊？这大庭广众，满口污言秽语，这今天非得家法伺候。成功激怒前5帝，怒气值加500，获得高阶粮食加工手册。这怒气值可太简单了，本太子随随便便一句话又是500到账。陛下，你这是做什么？灵儿刚从阎王爷手里把臣妾抢走，你不赏赐就算了，你还要打他，这一巴掌打下去，那就是打在臣妾心上啊！这是恨铁不成钢啊！你听听刚才那混账话啊！灵儿这么说，也只是为了哄臣妾开心。灵儿是个孝顺的孩子，你总是这么凶他，臣妾的心口又要开始疼。这不打了，不打了还不成吗？对啊，父皇，
这母后才刚醒，身体还弱得很，你喊这么大嗓门干什么？那母后万一被你吓晕了怎么办呀？你赶紧闭嘴，撕了你的嘴！陛下，你还有凶灵儿？这没凶他，这只是亲切的问候。灵儿，别理你父皇，他就是个老古板。快过来，让母后看看是不是又瘦了。这几天可累坏了吧？娘，孩儿身体好得很，这身体壮得像头牛一样。不过母后，以后您得好好保重身体，别再让儿臣担心了。您若是日后您真有什么三长两短，我就把这皇宫拆了。这逆子在他娘面前装得跟个小白兔似的，在朕面前就是个大灰狼，这变脸速度比翻书还快，气死朕了。行了，母后，既然你身体已经好了，还有父皇在这里伺候着，儿臣就先告退了。滚！赶紧给我滚！别让朕再看见你！遵旨，父皇您慢点气，别把身子气坏了，没人给我发零花钱。这混账小子，你真本事却偏要装疯卖傻，真是气煞朕也。陛下，童儿，朕这个账号算是废了，要不咱再练个新号？陛下，童儿，朕觉得这身子骨还行吧。系统，我的宝贝呢？出来接客了。超级现代化军工厂已解锁，热武器商城已开启，请宿主尽情消费。我操！沙漠之鹰，这是 MCA1，这是巴雷特，发了，这回彻底发了。AK47，永远的神，劈石耐草，火力凶猛，简直是为我大钱量身定做的神器呀！检测到宿主拥有冷兵器军工厂，是否消耗怒气值，将其升级为热武器军工厂？升级，必须升级，这就叫产业升级。扣除怒气值5000点，升级成功，恭喜宿主获得 AK47全套图纸及生产线。系统，给我全速生产，先来500把 AK47，子弹管够。指令确认，生产线已启动，预计2个时辰后完成。赵统领，给我滚进来！殿下，出什么事了？老赵，我给你个秘密任务，你去东宫，给我精挑细选500名死士，要那种脑袋一根筋的，让他跳火坑他都不敢犹豫的。死士，殿下，您这是要造反？造你个大爷！老子本来就是太子，造什么反啊？本太子就是要打造大前第一悍匪军团。接着，这就是咱们的新家伙。殿下，这是什么呀？怎么看着像个烧火棍呢？这东西能杀人？能不能杀人，试试就知道了。走，去后院。看好了，这玩意儿叫做众生平等。这东西竟如此可怕！怎么样？有了这玩意儿，是不是能横着走？殿下，神兵啊！这是绝世神兵啊！有了它，别说横着走，就是飞着走都行啊！别废话，带着500名死士，给我秘密行动。记住了，这叫枪，谁要是敢泄露半个字，我就拿他的命来练枪。是，属下这就去，保证训练一群杀人不眨眼的悍匪。该死！这蝗灾不仅没弄死萧凌，现在反而让他成了大秦的功臣。他还治好了母亲的病，哼！现在父皇看他的眼神都快滴出蜜来了。哼！
我们做的努力全白费，全白费了。殿下稍安勿躁，那小子的运气确实好得邪门。现在满朝文武都在说萧凌是神人转世，现在再去告御状，我们只有死路一条。莫非我们就要眼睁睁地看着他稳坐太子之位，然后像碾蚂蚁一样把我们碾死？殿下，既然内斗斗不过，我们就掀了这盘棋，引外援。外援？哪儿还有什么外援？北蛮。秦大人，你知道你在说什么吗？勾结北蛮是通敌叛国的大罪，是要诛九族的。如果父皇知道，他会活剥了我们的。诛九族，殿下，如果让那个废物登基的话，我们还有好日子过吗？别说是灭九族，就是全市都留不下。与其坐以待毙，倒不如放手一搏。可是，这也太……这是引狼入室啊！量小非君子，无毒不丈夫啊！老夫在北蛮倒有些人脉，我们只需透露一点边防虚实，让北蛮大军压境。到时候大宋危在旦夕，那小子一定会束手无策，只能等死。到时候您再挺身而出，力挽狂澜，甚至可以再借北蛮的手除掉那个废物。大钱的皇位不就是您的囊中之物了吗？好，既然萧凌不给我活路，那就休怪我心狠手辣。人不为己，天诛地灭。秦大人，那这件事就交给你去办，记住，不要留下任何把柄。殿下英明，我这就去联络北蛮。萧凌那小子一定会死无葬身之地，大钱的江山还是你殿下的。兄弟们，给本统领把招子放亮了！你们手里拿着的是太子殿下赐予的神器。誓死效忠太子殿下！誓死效忠太子殿下！誓死效忠太子殿下！誓死效忠太……好，这才是本宫的兵。从今天起，你们不再是被别人看不起的大头兵，你们是本宫的悍匪军团。悍匪！悍匪！杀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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！殿下，有了这阿卡斯七，咱们东宫天下无敌。这都什么时候了，你还吃得下去？前线战报迟迟未到，朕心急如焚。哎呀，父皇，淡定。俗话说啊，这没有消息就是最好的消息。再说了，这吃了我的土豆，拿了我的磨刀，这要是还打不赢，那兵部尚书啊，找块豆腐撞死得了。陛下，这报！雁门关大捷，天大的大捷！快念！启禀陛下，太子殿下送去的土豆，让将士们饱餐3日，士气大振。那磨刀更是神威盖世，一刀下去，人马俱断。北蛮铁骑引以为傲的重甲，在磨刀面前如同纸糊。我军斩首3000，北蛮大军已退至30里外。天佑大臣，殿下万岁！陛下万岁！殿下千岁！太子殿下千岁！天佑大臣，陛下万岁！太子殿下千岁！好啊！朕的大钱保住了！皇儿，你立下不世之功，朕重重有赏。秦大人，北蛮退了，那我们的计划……殿下别着急，撤退是为了更好的前进。
好戏才刚刚开始啊！恭喜陛下，贺喜陛下！哈哈，哎，太子力挽狂澜，乃是社稷之福啊！只是什么？只是北蛮狼子野心暂时退后，难免有诈呀。报！刷火急，京城危野！何事惊慌？一支北蛮精锐步兵约3000人，不知从何处绕过雁门关防线，进了京城西郊，距京城也不足30里。不足30里，怎么可能？难道他们是飞过来的？完了！现在城中守备空虚，精锐全调去雁门关。城中只剩下老弱病残2万人，如何对付得了北蛮的5万大军呢？怎么可能绕过防线？除非有人泄露了边防图，有人卖国通敌。父皇，一定是有人通敌叛国。不过现在不是说这些的时候，我们先撤退，留得青山在，不怕没柴烧嘛。绕过防线，直插京城。除了有内鬼带路，我想不出第二种可能。秦老狗2弟玩的挺大，连家都不要了。撤？往哪儿撤？这是祖宗基业。如果北蛮围城的话，您走不了了。二殿下他说的对，当务之急保住龙体呀。满朝文武，弑君之路，如今国难当头，谁敢领兵出城迎战北蛮？朕封他为护国大将军，赏金10000两，封万户侯。陛下，现在城中尽是老弱病残，出去就是送死啊！北蛮人嗜血成性，吃人肉喝人血，现在谁敢出去啊？是啊，陛下，5万精锐，我们这点人根本不够塞牙缝的呀！废物！废物！平日里一个个大义凛然，关键时刻全都是缩头乌龟。难道朕的大钱就真的无人可用吗？行了，父皇，快跑吧，再不跑就来不及了，保命重要啊！往哪儿跑？你是皇子，不是兔子。这敌人还没到城下，你就想着要逃跑？你懂个蛋的打仗！5万步兵，你知道是什么概念吗？这仗谁打？你打。你想把父皇害死，可以直说。父皇，不能跑，一旦离京，京城危矣，大钱可真就要亡了。可是怎么守？兵部尚书都说了，城中无兵。父皇，这谁说没兵就不能打？其实吧，这个事儿吧，也并不难打。没兵也能打？扭退敌良策，是和谈还是空城计？这儿臣听说啊，北蛮可汗有个女儿，长得那是如花似玉，缺个压寨夫君。这儿臣想着，儿臣也是风流倜傥啊，这当个上门女婿，应该没什么问题吧？我操！上门女婿？对啊，那以后我们都是一家人了，那还打什么打呀？这为了大钱百姓，我愿意出卖色相，忍辱负重。父皇，您就把我嫁了吧，这个嫁妆也不用多少，您就把这整个京城当做嫁妆给送出去，当做见面礼，那多有面子呀！你说什么？你要去给蛮子当上门女婿？还要把这京城当嫁妆送人，卖国求荣，这叫曲线救国。父皇，你不懂，这叫格局。逆子，畜生！
朕砍了你！朕先砍了你，再去和蛮子拼命！这可不得呀！陛下息怒！别拦我！陛下，父皇，陛下使不得！放开朕！前5帝怒气值突破天际，怒气值加5000，恭喜宿主达成气死人不偿命成就，获得特殊奖励无限弹药 buff， 持续24小时。无限弹药，爽！这下可以随便突突了。老头子，你这把绝对 MVP 呀！大逆不道！哼！我大前举国300年，从未听过如此丧权辱国之言。你身为储君，以身似虎，与献祭京师百万生灵为拼，此举是设计为草芥，是皇权为儿戏，哪是什么太子，明明是乱臣贼子！哎呀，皇兄，我真没想到啊，你原来这么下作，为了苟且偷生，甚至不惜卖国求荣。我萧家怎么就出了你这么个败类？哼！父皇，我实在是羞于与皇兄为伍啊！演够了吗？没有。你说什么？我说演够了。你们一个个嘴上全是主意，心里全是生意。父皇问你们能不能带兵打仗的时候，都哑巴了。说起本太子，嗓门倒是挺大。你还敢狡辩？父皇，儿臣刚才是逗你玩的。儿臣是大前的太子，以后这江山都是本太子。谁要是敢动本太子的江山，儿臣就剁了他的狗爪。你又想干什么？不就是北蛮5万精锐吗？儿臣去宰了他。你要去守城？守城？不，那是没种的人才会干的。儿臣要领兵出城，杀他们个片甲不留。就凭你出城，是凭你啊，还是你身边那几个什么东宫侍卫啊？弱不禁风的，让北蛮知道，那不是笑死啊！秦大人，咱们再打个赌。这次我要是赢了，你之前欠我的几个头还没磕响，这次磕个响的，磕100个。好，只要你活着回来，我给你磕101个。赵统领，末将在，集结队伍，带上家伙，干活了。是。这孩子是疯了，还是真有本事？干！痛快，真是痛快！秦大人，看见那个傻子没有？非要出去送死，带着几百个侍卫出去跟北蛮的5万精锐野战去了。我都不知道他怎么活啊！没想到啊，没想到！原本我还担心这个废物在城里当缩头乌龟，咱们不方便下手。真没想到他把自己的头亲自送到了北蛮的刀下。这一次，萧凌必死无疑。等他死了，这储君的位置，除了我萧峰，还能有谁？到时候，我看满朝文武，谁还敢跟本宫不？谁还敢跟姑大声说话？等那个废物被蛮子砍下头颅之后，哪怕是用千金去换，也要换回来。老夫已经被他侮辱太多年了，这口气不出，我寝食难安呢。要他的脑袋做什么？挂在城头做标本，还是日夜鞭尸？做标本太便宜了，我要把他头挖空，做夜壶。好，好啊！那姑的千秋霸业，还要多仰仗前辈。干杯！预祝殿下不日后登临大宝，君临天下。干杯！就你
一个废也想当皇帝，只是老夫手中的一颗棋子罢了。老夫有能力把你扶上皇位，自然也有能力把你弄成傀儡。到时候这大秦江山还不是老夫说了算？兄弟们，咱们今晚去干票大的，把那5万蛮子都给他突突死。等回去，本太子请你们去怡红院吃席。吃席，吃席，吃席，吃席。很好，很有精神。今晚本宫御驾亲征，亲自带你们去剿匪。殿下，万万不可呀！你可是千金之躯，国者储君，那可是5万蛮子，刀剑无眼。你要是擦破点皮，我就是有10个脑袋也不够砍的呀！您就在这儿坐镇指挥，属下带人去就行了。哎，老赵，您不能去。不是老赵，你撒开，撒开！本宫要去装逼啊！要去杀敌！不，属下死也不放，除非你从属下的尸体上踏过去。哎，老赵，哎，你是不是觉得我很脆？殿下，您这细皮嫩肉的，那蛮子的刀可不长眼啊！行行行，本宫本来是想以一个普通的身份和你们相处的，换来的却是疏远。我不装了，本宫摊牌了，我是金刚不坏之身。系统，给我兑换纳米合金全身防弹衣，要最帅的那种。纳米合金金属防弹衣已发放，扣除怒气值2000点。殿下，您把锅底灰穿身上了。你个土鳖，这是战术性装备，刀枪不入，水火不侵。殿下，你别闹了，这黑不隆咚的玩意儿还能挡刀？不信啊？拿着，朝这儿砍，用全力。属下不敢，弑君可是要诛9族的。让你砍就砍，哪这么多废话？你要不砍，我现在就诛你9族。那属下得罪了，殿下，你当心点儿。哎，你给我挠痒痒呢？没吃饭啊？用全力，用刀刃砍死我，算你立功。好，殿下当心了。怎么样？我这锅底灰厉不厉害？殿下正在天神下凡，刀枪不入，金刚不坏。有殿下冲锋在前，我等还有何惧？太子威武！太子威武！太子威武！兄弟们，拿着你们手上的 AK-47，给我狠狠的打蛮子！是遵循殿下，是遵循殿下，是遵循殿下。大统领，这大钱的酒啊，就是比咱们那儿的马奶酒有劲儿。等明天破了京城，咱们就把那皇宫里的酒窖搬空。大钱，只不过是一群窝里斗的软脚虾罢了。对呀，就是。大统领啊，你们说说，这大钱的皇室是不是脑子都有病？为了争夺皇位，这二皇子居然主动派人给我送边防图，把咱们这5万大军当爷一样请进来。可不是嘛，还给咱们写信说
只要杀了太子，以后大前就是咱们北蛮的属国，年年进贡，岁岁称臣。一群蠢货！等咱们进了城，抓了大前的皇帝的二皇子，把他们宰了，咱们来这里是当皇帝，凭什么给他们当打手啊？大统领英明，杀光这些废物，抢光他们的金银财宝！哦，大统领，大营外发现敌情，有一支大前部队趁着夜色偷袭过来了。偷袭？来了多少人啊？是大前的援军到了，打的什么旗号？回大统领，看旗号似乎是太子东宫卫队的人，至于人数多少？5万还是10万？大概是500号人。多少？500？你确定没数错？不是5万？回大统领，小的数了好几遍，确实是500号人，马都没有击劈，大多是些步兵，而且似乎是太子亲征。500人想来偷袭咱们5万大军，这大前太子是脑子被驴踢了吗？还是嫌命太长了？这大前太子莫不是给咱们来送夜宵的？500人还不够咱们塞牙缝。大统领，看来啊，这大前太子知道自己明天必死无疑，想提前来送死，好死个痛快。既然他这么想死，那咱们就成全他，传令下去，全军集合，给我活捉大前太子！抓活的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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！你就是大前太子小林，正是你爷爷我。孙子，见到爷爷还不下马磕头？哼，好一个牙尖嘴利的黄口小儿，死到临头了还敢嘴硬！你是来给本将军送人头的吧？送人头？我看是你想多了。本宫今天就是想来问问你，谁给你的狗胆，来我们大前撒野？看在你是个将死之人的份上，实话告诉你，就是我们的二皇子萧峰亲自将边防图送到我的手上。哦，是我二弟和秦大人，他们给了你什么好处，让你这么卖命？好处？他们许诺本将军，只要杀了你，大前以后就是我北蛮的属国，金银珠宝、美女土地，任我任取任求。原来如此啊！多谢统领大人告知，这下回去把他们杀了，就不会心软了。哼，杀他们？你先顾好你自己吧。你个蠢猪！你以为我二弟是在帮你？他是在坑你。他明知道本宫手里有很多神兵利器，故意把你引诱过来，就是为了借本宫的手除掉你。放屁！你这才几百号人，能有什么神兵？我看你是吓傻了吧？不信？本宫不用一兵一卒，只需要动用一根手指，就可以把你5万大军灰飞烟灭。好，本将军倒要看看你怎么让我灰飞烟灭。本军听令，冲上去，给我砍死这帮不知天高地厚的两脚羊！兄弟们，奏乐！砍死他们，把他们砍成肉酱！这是什么妖法？这不可能！
雷公，这是雷公发怒了！刚才是谁说要拿刀砍死本宫？来呀，怎么不冲了？杀！一个不留！怎么还没有消息？城外那动静到底怎么样？太子不会真的？父皇，皇兄还有那500人，应该已经被北蛮的精锐剁成肉泥了吧？我们没时间犹豫了，再这么下去，我们所有人都得给他们陪葬。陛下，二殿下说的对，如今大势已去，为了大钱的社稷香火，还请陛下速速移驾呀！留得青山在，不怕没柴烧啊！陛下，臣也觉得该撤了，毕竟5万精锐啊！都给朕闭嘴！太子在城外死战，生死未卜，尔等贪生怕死之辈，竟敢劝朕弃城逃跑！朕若逃跑，怎么对得起在外血战的太子？怎么对得起这京城的100万百姓？父皇，皇兄那是愚蠢，那是他自找的。500人面对5万精锐，父皇，你总不能让我们所有人，还有整个大秦的国运，都给太子陪葬吧？陛下，社稷为重啊！太子已死，您若是再有3长2短，大秦就亡了。你们，朕砍了你们这些乱臣贼子呀！这大半夜的，是谁在大殿给我哭丧呢？本宫还没死呢，这么着急给我分家产啊？父皇，我回来了。我刚才听到有人说我死了，想要分我的家产。你是认识鬼？5万大军，你不可能活着回来呀！不可能，绝对不可能。那可是5万精锐！5万精锐？哎，你说的是那些土鸡瓦狗啊？不好意思，已经全部被本宫吐干净了。赵统领，把咱们的战利品给各位大人看看。是，殿下。这是北蛮大统领阿史那，副将察合台。皇儿，你真的全歼了敌军？全歼不敢说，放走了几匹马。不过父皇，儿臣发现了一些更有意思的东西。秦大人，二弟，这通敌卖国的信和边防图，解释一下。父皇，这是他陷害我，这都是伪造的。您相信儿臣，相信儿臣，这都是假的。父皇相信我。你说这是陷害，这上面有你的死印，还有秦战的亲笔签名，你管这叫陷害？父皇，您相信儿臣。来人，把这2个畜生给朕拿下！父皇，父皇，推出去，立刻马上给朕砍了！朕要将他们碎尸万段！陛下，老臣是2朝元老啊！陛下饶命啊！父皇，家门不幸啊！启禀陛下，边境800里加急捷报。自太子殿下全歼北蛮5万精兵之后，北蛮元气大伤，国内大乱，
镇北大将军秦龙趁势出击，连战连捷，已将北蛮残部全部赶入大漠深处。北蛮兴王已递交降书，向我大前称臣纳贡，有托犯边。大前万岁！陛下万岁！太子千岁！好，好啊！列祖列宗保佑，朕的大前终于太平了。皇儿，此次大前能够转危为安，你居功至伟。朕看你近来也成熟稳重了许多，这大前的江山交给你，朕也就放心了。老爹，你没事吧？哎，你是不是最近太开心了，脑子瓦特了？你说什么？不是这当皇帝有什么好的呀？起得比鸡早，睡得比狗晚，干得比牛累，吃的还比猪差，连去趟怡红院还要被人说成是昏君，这种苦差事，那谁爱干谁干，我是不干。你不当皇帝，你想干什么？当太子啊，那多爽啊！没事儿的时候我就欺负大臣，有事儿我就气老爹，没钱了呢，我就去找户部尚书要。我要是闯祸了呢，有老爹顶着，这才是人该过的生活呀！你这熊孩子，你非把你老子气死啊！暴击，前武帝怒气值加9999。父皇息怒，儿臣这就去怡红院。呸，这就去体察民情，替您花钱去喽。哎，丞相大人，你记得那个国库给我留一把钥匙啊？这混账东西！陛下，那这……这皇位他不想做，门儿都没有。传朕旨意，明日起，太子监国。朕要到后宫去休养。我看他往哪儿跑。